你们是不是真的脑袋有问题啊？为什么觉得这个脑袋有问题的这个表情包你们就 OK？ 不是，你们这么开玩笑就不太合适了，好不好？行不行？你这么开玩笑的吗？对吗？我觉得你这个应该配一个音效啊。啊，怎么样？你能配一个啊吗？啊，可以啊。对，1、2、3。终于把所有的表情包都用上了。小唐其实没有说那么多话的时候，特别像王祖贤的。哦，真的吗？但你一说好多话的时候，一下子就有别的联想了。什么联想？更美。他说话的时候惹人嫌。不录了。微笑服务，戴上只能听到音乐的耳机，喊出一句话，让对方猜出正确答案的同时，必须保持微笑。微笑是服务的第一步。Come on, boy！ 沟通中保持微笑能获得更多客户的青睐。现在我们进入热身游戏，练习微笑。好，接下来请1位或2位摊主来到这个比赛场。哪两？哎呦，好 ，Kiki 和预言了，是选谁跟你们搭档？应该就是贺哥了吧？一定要这样吗？搞得这么难看，这样怎么收场？好，我自己走。展示一波自己的霸道。好，大家戴好耳机，过程当中抱紧你们的娃娃，不能做手势。Kiki， 你口红掉了。Kiki， 玉言叫下 Kiki。真的听不见。明道告诉预言，明道告诉预言，老预言要啥？完了。